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现在是晚上的8点啊。今天晚上吃羊肉火锅，好久没吃了。今天早一点准备菜，然后大壮今天早点下班，我们一起吃一个火锅。你俩好好玩啊，欣欣、壮壮，你俩好好玩啊，妈妈做饭呢，知道吧？你俩干啥呢？别摔倒了，快下来！别摔倒了，是床上疼，妈妈拉着。哎呀，好好玩，知道吧？不能再上了，听妈妈话啊，听话，儿子听话，闺女听话，来，闺女，妈妈抱抱来，听话啊，好好听话，妈妈给你们做饭，行吗？我生气了啊！快点学习了，快点。学习了。走。你要啥？这一块嘞，好，头发。提前准备好了，大壮来了就等着吃了。就等着这大壮回来了，现在已9点了。你俩饿了吗？6点吃了饭，到9点了又饿了是吗？是。一会儿咱们让你们吃肉肉行吗？吃可乐丽。行行。爸爸，欢迎。别喊了，准备吃饭了。啊！我天啊，我就回来了。看你来。没这样喂。到你里边不来能这样啊？baby。好。在这。好。哇，弄这么多，咱俩也能吃饭啊？吃吧，辛苦了，多吃点。哈哈哈。多剩点吧。多剩点吧。这现在这样的煮清汤，然后一会儿还要吃饱了再喝煮点辣的，行，可以。啊。冻的太厉害了，是吧？先煮一会儿吧。叫俩孩子先玩会儿，一会儿给它晾两下，再吃点。行。他俩是每回。这大肉卷这直接就11嘛。哎，这麻酱你就摆一边了。啊，你吃吧。哎，咱一不馋。他不喜欢吃。有别的卤的。这里我进去了，你不要进了，微信。谢谢欣欣，谢谢壮壮。过来，重新按一下。要再给我冰镇啤酒。马上就开锅了，能吃吗？坐着吃吧，吃完锅你坐这个，坐下。就让自己吃啊。还是不辣呀？对，正好这个清汤嘞。一会儿想吃了，等俩孩子吃饱了你再吃。吃啥菜？凉凉啊。这个，来呗，这个大。那爸爸给家里多来一点啊。妈妈，我还是。还爽啊，亮亮。吃肉是吗？你光吃肉。你光吃肉是吧？行。知道了，锅里面有，欣欣，这个是肉。这个是肉。这个。爸，这都凉吗？这个就是妈妈告诉你了。是这个肉。对，是不是？那爸这里面涮涮你先吃行吗？你看着儿子啊，别让儿子碰别锅。这是坐地这里。这里60块钱。夏天吃火锅好美嘞。对呀，开着空调，吃着火锅，是吧？热死。不烫了吧？